现在呢，我们就进入了一个新的电脑界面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的电脑里都有什么。新的电脑里除了系统什么都没有，但是我发现一件非常危险的事情，也就是这里只有 C 盘，只有系统盘。那这也就意味着，如果我在这个电脑里存了很多图片、很多视频、很多资料，有一天如果我的电脑系统坏了，我需要重新做系统，那么我的电脑里所有的资料都会随着重新做电脑而消失不见。Oh no！ 那首先我要面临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如何给电脑分区。那如何给电脑分区呢？我们可以把鼠标放在此电脑这里，右键选择管理，选择磁盘管理。我在电脑 C 盘这里右键选择压缩卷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数据。那这是 C 盘大小，那可以压缩的空间呢是这么大。那现在就让我们输入我需要新的磁盘有多大的空间。好，那我不需要这么大，我需要 80GB。 好，那 80G 等于多少 MB 呢？那在这里显示单位都是 MB， 一个 GB 等于1024个 MB。 那我们80乘1024等于81920。好，那我在这里选择压缩。好，那很快的在这里就出现了 80MB 的未分配的磁盘。我们可以在这里选择新建简单卷，选择下一步。好，下一步。好，再次下一步。那我可以在这里给它改一个名字，比如叫京本正一，然后再选择下一步，完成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我的电脑，那这里就出现了一个 80GB 的空间。那如果你的电脑里只有一个 C 盘，那我建议你可以增加一个或者多个的分区，那方法都是一样的。